国际新闻来看，北美的航太防卫司令部第24头一届伫阿拉斯加附近的空隙查到4台罗西亚甲中国的轰炸机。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是表示讲，伊并无意外。中国甲罗西亚军方是表示讲，这场空中联合巡逻的行动并无针对任何的第三方国家。 两台俄罗斯的 Tu-95战略轰炸机甲中国的轰六战略轰炸机，二是头一届伫俄国远东甲白令海天顶进行联合巡逻，地点挖近美国阿拉斯加州。美国甲加拿大共同组成的北美航太防卫司令部表示，美加战机有哪查到轰炸机，拢伫国际的空隙，所以无甲当作威胁对待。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25伫国防大楼的记者会表示，美方对这件代志无意外，因为中俄两国常常进行这种的测试。 We see activity in the north on a number of occasions, and we are always at the ready to address that activity. It's the first time that we've seen these two countries fly together like that. They didn't enter our airspace. I think the closest point of approach was about 200 miles off of our coast. So, but this is a thing that we track very closely. We're able to intercept and. 不过，阿拉斯加州参议员穆考斯基甲这件事件形容是对手较早毋捌有的挑战。佮讲这是中国头一届互人拿查到做伙行动。中俄两国军方讲这是联合巡逻行动，无针对任何第三方。中国佮讲这场巡逻甲目前国际也是区域局势拢无关系。2022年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和国际社会制裁以来，莫斯科甲北京的关系就变得愈来愈密切。7月初，两国早拄结束伫太平洋第4场海军联合巡逻。北约组织华府国防会的联合宣言讲，中国伫乌俄战争有决定性的角色，并呼吁北京对俄罗斯的战争行动停止物质甲政治的支持。 中国外交部长王毅24伫广州甲来访的乌克兰外长库列巴会晤了后，25个则由东协加1、东协加3外长会议，伫辽国的首都万象甲俄国外长拉夫罗夫见面，就重大议题交换意见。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